大家好，我是凯沃森公司的小牛。我今天来到一片玉米地，过来考察这个玉米长得什么样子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玉米地看一下。我们看到叶片有被害虫啃食的痕迹，有害虫的成分里面肯定有虫，看起来是草地汤叶蛾。这个就是危害玉米的草地汤叶蛾。草地汤叶蛾它是一个外来入侵物种，首次发现是在非洲的尼日利亚。草地汤叶蛾它具有暴食性，主要危害玉米的叶片茎干。防止草地汤叶蛾主流的药剂有异虫苯甲酰胺、甲维炎、应虫威。